不杀我，天圣教不反；杀我，天圣教必反。我的命还没有天圣教那么贵重，国师不至于杀我，所以我也无需惊慌。有智慧很好，但太自以为是，可能会猜错。你说天圣教不反，理由是理念相同，无需造反。听闻你成为教主后第一件事，便是设立第361堂学堂。我在效仿国师，改革天圣教。天圣教本就是披着宗派之名的国家，你再效仿我，岂不是要变成我严康的国中之国？太平时期你们不造反作乱，但若天下大乱，你们何不会趁机而起，占据正统？现在的严康国就是一个规模巨大的天圣教，我们为何要反自己？那么，你们何时会反？国师背叛了天圣教的理念，不再执行圣人之道，严封地失德，奴役大虚子民，我天圣教必反。你好大的胆子！说假话也瞒不过国师。你来自大虚，在天圣教中没有任何根基。我原本想掌控你，让你借我的力量在天圣教中站稳。现在我没有了这个想法。你这种人非常危险，拥有理念的人往往都很难被说服。而说服一个人是最吃力的，还不如杀了简单；说服一个教派还不如灭门简单。好在天圣教的理念与严康国并不冲突，国师暂时不会动天圣教，那么道门和大雷音宗呢？倘若他们贯彻他们的理念，我会尽一切力量和手段除掉他们。倘若他们按我的理念来，存活下来也不难。国师的理念又是什么？知行合一，不要看我说什么，看我做什么。这次严康国内乱，我天圣教可以支持国师，但平息叛乱后，国师会否清洗我教，过河拆桥？不会，我需要鞭策。留下天圣教，便是留下一柄悬在我头上的剑。我太强大了，若是犯错，谁能奈何得了我？我需要一个能够在我道心迷失时杀掉我的势力。倘若我违背了你们的理念，我等你来杀我。新的天魔教教主竟然是他！他是个不错的苗子，只是与我很像，总让我觉得有些不舒服。我讨厌照镜子，镜子中的自己始终不如理念中的自己完美。既如此，国师何不除掉他？以人为镜，可以见己；剑悬于顶，方能自省。国师如此豪情，必须要成全他，做一柄悬顶之剑。天王们说，圣教有门顶级的炼体功法，9转3正玄功。如果把它融进霸体3丹功里，是不是可以弥补我所见的破绽？果然成了。秦兄弟，你怎么瘦成这样？不会被小狐狸采捕了吧？还没采呢！公子别跑了，快停下！你快饿死了！小神医这是怎么了？
怎么了？这是小神医似乎在修炼时抽空了一身的能量，倘若补不回来，只怕会死。老大，我们快去给公子找东西吃。公子吃青牛不？我看见你的牛了，跟我来。真是抓不得！那好像是贡鱼中的极品鱼王——红龙鲤。这棵树看着挺适合当柴火。那是陛下亲手种在世子君的上进树，勉励世子求学上进的树。亲兄弟闯大祸啦！哼，这家伙可真是走到哪里霍霍到哪里。秦博士，等着杀头吧！亲兄弟，不好了，大理寺的人来了！将那狐狸和狮子拿下，带回大理寺。陛下口谕，宣秦博士入宫觐见。完了，这么快就闹到陛下那儿了？难道有人告了御状不成？陛下，玉龙湖乃九龙之气凝成的玉水，湖中鱼王更是皇家御膳。秦博士私吞贡鱼，纵容龙麒麟和狐狸殴打守护童子，毁坏陛下所植的上进树，这是死罪。法不容情，臣不敢隐瞒。秦爱卿怎么说？秦牧是化外之民，不知京城的规矩，行事莽撞，深感罪责深重，请陛下发落。虽然朕很赏识你，但律法就是律法，你让朕如何发落你？按律，满门抄斩。皇帝，哀家也以为小神医当斩。母后何出此言？不斩了小神医，天下人怎么知道皇帝贵鱼而不贵人？不斩太学博士，天下人怎么知道皇帝贵树而不贵人？斩了他，天下人才知道皇帝是因为一条鱼一棵树杀了誉满天下医好哀家的神医，才会知道皇帝是昏君吗？顾爱卿，陛下，朕的脸面都被你丢尽了。身为大祭酒，被祭酒打得头破血流，还用区区小事来烦朕。这次先记下，再有下次，朕杀你的头。回去好生反省。臣遵旨。顾大祭酒，我家的狐狸和那头龙麒麟，还请不要让大理寺为难他们。谅他也不敢。秦爱卿，朕有些话要对你说。朕的太学博士，天魔教的教主，大虚的器民，玉面毒王的弟子。秦爱卿的身份有些多呀。皇帝眼
点在圣教安插了眼线，还是说这眼线藏在国师身边？天下归心，可见陛下鸿福齐天。魔道第一大教的教主成了天子门生，这可能是鸿福，也可能是心腹之患。秦爱卿，你觉得是哪个呢？倘若道门道主向陛下投诚，陛下会封他什么官？天下正道牛耳，朕将封他为正一品，让他称王，代代世袭。倘若大雷音宗如来向陛下投诚呢？禅宗魁首，朕封他为正一品，让他做祖。延康三大教派，唯有天圣教的教主主动入朝，陛下却封了个寒酸的6品太学博士，还要责问他是鸿福还是心腹之患，岂不是让忠臣一时寒心？算你说的有理，不过朕不能立刻升你的官。你年纪太小，升官太快会惹人非议，多半还会暴露你的身份。多谢陛下体谅。朕知道你与顾离暖有嫌隙，他是朕放在太学院的，你让他太难堪，朕脸面上也过不去。臣哪里敢？你大可以放心。论胆大，没有人敢说自己能够超过国师。朕敢用国师，也敢用你。陛下有何打算？叛军云集南疆，朕打算让太学院进行一场大规模历练，由各殿监丞带领士子们赴前线平叛。秦爱卿作为太学博士，也得带一支队伍。祖母，父皇此举可有何深意？是考验还是……朝廷与从前的时代联系太紧密了，朝中权臣多是各派掌教、世家家主、皇国国主，他们中有人想破坏变法，有人想垄断仕途，有人想复国。哼，皇帝要革除陈珂，唯有启用新时代的人才。此次历练的目的地是中南要塞利州，诸位将在战场上直面叛军。记住，你们是结伴而行的队友，亦是并肩作战的战友。顾大祭酒让我们跟着秦博士，队里连个神通者都没有，死定了！我随时可以突破这6合境，只是秦博士阅历太浅，由他带领我们，就算我有再高的修为，也无可奈何。士子们求学不易，此番出行花销一律记在各领队账上。钱袋决定脑袋，各位万万不可吝啬。摘珠队登船，乐平队出发，楚廷队登船，文军队上船，齐尾队上船，玄机队上船。秦博士，我们的船呢？秦兄弟，我们船上有的是位置。秦博士，不会连雇船的钱也没有吧？唉，这次花大价钱雇了一艘快船。
准时抵达，金牌信用。路上撞到了三奇堡那群虫子，差点被打成筛子。这么破的船，不会飞到半空就散架了吧？不会，小号早就用符文加固了船体，坚固得很。大家小心，他是那个臭名昭著的活匪范云霄。范兄已经从良了，现在做载客生意。上船吧。这位秦博士的路子也太野了。臭鱼烂虾，全部让路！这破船居然飞得这么快！那当然，丹炉可是公子修的。放心，我有经验。没事，过会儿再画上。秦老弟，这几个世子只会拖你后腿，帮不上忙的。出了事你可别管他们，自己跑。等我弄到了足够的玄铁，就来找你修个铁壳船。府尹大人的录音。敢问利州府的府尹于渊初羽是否在此处？堤江县秦牧求见。封疆大吏于渊初羽，怎会和他有关系？初羽姐姐。秦牧阿弟，我听兄长说起过你的事。你现在也算是出人头地，都成太学博士了。你们能够跟随阿弟，真是你们的幸运。姐姐说笑了，以前瞒着姐姐，没有说我来自大虚，还请姐姐见谅。你走后，我还在想，叠江县何时有一个秦家，能够教出这么出色的子弟？眼下南疆势力混杂，阿弟还需小心，这里的水太深。姐姐怀疑军中有奸细。而今的世道，你知道谁是忠的，谁是奸的。比如我是于渊国的亡国公主。你们焉知下一刻，我不会反。姐姐别吓他们了，你是聪明人，看得出这场叛乱是国师部的局。劝我反的人不在少数，只是我于渊家看重的从不是皇位，而是百姓。彼时国师进入于渊，与我父论治国之道、民生之道，然后我们败了。我父退位，让我兄长继任，兄长不受，将皇位传给我。原来姐姐还是一位女皇帝呢。皇帝我做过一天，没什么乐子。
想做皇帝很简单，不少家伙随便找个地方就自立为帝。治国我不如你，改善民生我也不如你，虞渊国可以交给你了。往后虞渊便是我严康的利州，你可做益州府尹，护你故国子民。倘若你辜负百姓，我便烦你。要做好皇帝，治理好一个国家，却非易事。报！九幽门门主弃山而逃，我军已成功收复路县。路县地处险要，乃是我利州府门户。向北可通达京城，向东可策应叛军驻地天波城。九幽门怎会轻易放弃？莫非是去搬救兵了？南疆水深，刺杀国师的旧时代老怪物们至今没有现身。而且，谁知道旧时代还有没有神器活下来？我听闻，九幽门的千魂印能打开地府的缺口，令亡魂归还肉身。我读过千魂印，但那经卷上的符文有些错漏，我试验不出法术的具体效果。奸臣们说过，那些鬼画符无甚用处，装神弄鬼罢了。报！孝义将军举兵叛变，以光复存一国旗号，集结乱党，正向我利州军合围而来。看来这亡国太子就是叛军派出的救兵。你们去路县驻守，先随守军把九幽门弟子的尸体烧了，余下20支世子队伍，今夜就到。驾！这些符文比千魂印经卷上的还要完整，难道这才是真正的千魂印？哎，你不是说九幽门的法术有错漏吗？如果他们是故意留下错漏，以免被朝廷掌握，快通知各路守军，九幽门有诈，速速戒备。千魂印，亡魂回还肉身。九幽门门主是在附身他的弟子们，不能让尸体归位。是。帮手来了！这只楼船上可有20位天人境的奸臣，加上1众6合境以上的世子。
紧急调转，避开关门。哪儿冒出来的门？太学院的楼船。千魂影能打开地府缺口，难道是把楼船送到了？真见鬼了！老奴，跟我去把那扇鬼门砍了！不可贸然行动，敌军恐怕还有后手。我看你分明是怕死！虚仙教也卷土重来了。九幽门控魂封锁上空，尸仙教控尸围剿地面，这样一支死而不绝的尸体大军，连奸城都不是对手，我们怎么办？玉渊大人让我们住手，我不能临阵脱逃，大不了跟他们同归于尽。秦博士，快拿个主意！启程，走东门。秦博士，带皇城逃避的罪责，你担得起吗？九幽门故意撤退，后与尸仙教合围。路线原本就是一个陷阱，胜负不能着眼于一城一地。我是领队，我来负全责。启程。太学院的楼船刚到路线，就被那扇诡异的门给吞了，怎么这么巧？或许他们的目标就不是路线，而是世子。如果没做秦博士的飞船提前抵达，我们岂不是也被伏击了？世子是国师变法的新生力量，陛下直到世子出发前一刻才公布历练地点，只为确保隐秘。是谁走漏了消息？提前知晓行动细节的，只有顾里暖和那些一品大员，他们之中定有人背叛。穿过这片林子，应该就到利州军营了。怎么了？你们听不到？你们留在这里，我去探路。啊！这些符文与九幽门使用的不同。吊诡剑身符字力，这些人是红山派的神通者。学院楼船遭遇九幽门尸仙教合围，无一幸免。路线失守。秦博士他们呢？下落不明，恐怕凶多吉少。
旧时代传说中的魔神竟然现世了！紧紧逼挡！报！东面哨所发现萧夷叛军踪迹，现离我军大约不足10里。好一个萧夷，不知联合九幽门诗仙教，还秘密布置了红山派作为左右局势的杀器。众将听令，开风盾，架真元炮。萧夷将军，九幽门诗仙教，再加上这个不知从哪来的魔神，叛军到底埋下了多少势力？李州是不是快完蛋了？我们快逃吧！做一次逃兵不够，你还要做第2次。叛军可有4路，凭我们几个五妖境的怎么打？逃不了，魔神不止一个。我刚才见有13个红山派的神通者，对着一尊雕像施法，想必就是一种召唤魔神的邪恶法术。倘若他们成功，第2尊魔神降临，出于姐姐必遭腹背夹攻，整个利州部队难免全军覆没。所以，谁敢与我一起去杀人？倘若他们成功，第2尊魔神降临，出于姐姐必遭腹背夹攻，整个利州部队难免全军覆没。所以，谁敢与我一起去杀人？杀那13个神通者。啊！当年国师亲率一队空剑高手攻入红山，一番血战才将红山派杀得七零八落。但他们比我们高出一个境界。国师用空剑术杀他们，我们用战技。近战之下，他们来不及施展法术，就是我们的机会。你敢，我便敢。云香以太学博士马首是瞻，越级杀神通者这种事，我与狼奴岂能不参与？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哎，别学禅师了，谁要和你入地狱？谁？没事，石头大石子捕猎。各位大哥，我迷路了，外面好多坏人。施主行行好。嗯？一群五妖境的小辈！
竟然！秦墨的战力未免太强了。是援军来了吗？不，是叛军。萧毅将军要传红山派的人上去问话，快搜！快搜！看看那边有没有？快点，别磨蹭！我们被叛军包围了。从哪儿？你们那边有没有？没有。那边，快来了！扒衣服。启禀将军，红山派弟子带到。哼，红山派的，按照约定，2尊魔神，3路大军，就能彻底摧毁利州军。第2尊魔神何在？将军容禀，我们遭到一批朝廷高手偷袭，未能完成幻魔。其他兄弟姐妹也，请将军饶恕。红山派可是立过军令状，限制唤出1尊魔神，贻误战机，论罪当斩。来人，就地执行，用他们的人头祭旗。我们可以召唤魔神。哼，就凭你们几个武要境的，倒还有些用处。而今天下大乱，正是你们的机会。自古以来，战乱出英雄，强者争锋，理念碰撞，各种神通道法层出不穷，可以开拓眼界。强者的压力，生死的压力，会让人锐意进取。比如你们的吊鬼遣神符字令，太平年代，谁会施展这种法术？越是战乱，才越有机会施展，才会进步。的确，千魂印、吊鬼遣神符字令虽然冷门，法术威力看似不大，但只要用对地方，便可扭转战局，远胜千军万马。那便饶你们一死，戴罪立功吧。谢将军。慢着。这位小哥倒是感觉有些熟悉，我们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弟子随师长拜回玉龙门时，有幸远远见过龙将军一眼，不曾想将军竟还记得。萧毅将军，让他们随我回一趟天波城可好？怎么，龙将军有何计划？刚刚收到消息，延康国师的南征大军抵达天波城对岸了。天波城
乃南疆进出枢纽。他这是要与利州军合围天波城，深入南疆啊！所以，我们何不召个魔神去和他玩玩？不过，你们若是换不出魔神戏耍人家，人家可要好生蹂躏你们。这些弟子便交给龙将军了。大军开拔，攻克利州大营。于渊大人，释仙教九幽门率左右两翼围堵我军后方。急报，魔神与萧义叛军已经逼近大营。于渊陛下，何必再演这出忠臣戏码？你我皆是亡国罪人，忍辱被延康国师招降。眼下光复救国的时机已至，你当真不反？萧义太子是因隋义国战败，被迫投降，而我于渊国则是为民生福祉，主动归降。道不同，不相为谋。你是要让你的百姓跟着你一起去死了？速传于渊将军。是。存义国的孝义太子已经反了，你还让于渊国的出云皇子掌管白虎军，不怕放虎归山？他要是和于渊出羽来个里应外合，南疆可就彻底沦陷了。国师，利州交给你了。是。这年头人心可赌不得，更何况是降将。万一赌错了，到时候清流们参你的折子，又要堆成山了。上门主。对岸可有异动？有一支白虎军出城，往利州方向去了。难道是于渊将军要去救初雨姐姐？延康国师兵力分散，正是我们趁虚而入的好时机。你们幻魔需要些什么法器？一座白骨祭坛，长宽3丈6，用骨架搭成，坛面用头骨铺就。若是骨头不够，杀些人来凑数便是。哼，这座祭坛给你们用，不要让人家失望哦。我们施展秘法，不能被人打扰，还请龙将军。来人，让弟子们在外围给我看着几位贵客。听说玉龙门少门主嗜杀，还习惯男色，不会是真的吧？你怕什么？他看上的又不是你。我们现在深入龙潭谷穴了。秦博士，你拿个主意。当然是做法幻魔，将魔神请来。我们又没有学过红山派的吊鬼遣神符自令。我学过。待会儿无论发生什么，等我信号行动。报！南面哨所被九幽门摧毁。报！北面渡口被释仙教攻陷。萧义叛军已有魔神攻破营墙，大营守不住了。阿兄，统领全军，接应白虎军。是。报！白虎军来袭，敌军主将士于渊出云，全军集结，
从东北角突入。这对兄妹可真成了严康国师的好狗。启禀将军，红山派长老求见。老夫幸不辱命，请来魔神。我派另一路请神的弟子已经遭人毒手，连福宝和衣裳也被贼人夺走，还请将军为我红山派报仇雪恨。速速护送长老去天波城。红山派可是派了13个神通者施法，你一个人。这是我炼的麻药石迷香，用它守住这里。你们先服下解药，我来做法。你们跟着我的动作，要像模像样。Preta Deva Avatarana Pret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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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va Avatarana 到底行不行啊？不知道。你小子真是什么都会啊！洪将军，城里的红山派弟子是严康人冒充的，万不可让他们施法。玉龙门众，拿下幻魔的贼人！玉龙门众，拿下幻魔的贼人！杀！催动风葫芦，收毒！他 run 了 ，Preta Deva Avatarana， 石迷香就快耗尽了。拿下他们！快掩护去魔士！齐博士，快点！齐博士，快跑！齐博士，糟了，他不会走火入魔了吧？这是哪儿？看起来和暗界好像。我将调回前身父子令传出来，终于有人召唤我。卑微的存在，你在唤醒我，唤醒统治都天无边疆土的都天魔王。你在召唤我去你所在的世界，去杀戮，去战斗。伟大的都天魔王，我祈求你降临，我将献祭给你万千强大的生命，天波城所有6合境及以上境界的神通者。如你所愿。
抽红山派的严康砸碎，你们完蛋了！怎么回事？这雕像怎么变得如此庞大？发生了什么？魔神的力量正在涌入雕像。红山派控制魔神，谁敢后退半步，我要了他的命！结阵，退魔令。不对，魔神不一样，他比我们召唤过的任何魔神都要恐怖。副司令根本驱使不了他，完了，我们都完了。红山派的小子，到底什么来路？他们并非是献给伟大毒天魔王的祭品。聒噪！你没有任何资格命令毒天之手。他想夺取我的意识，控制献祭仪式。藏着什么？这么忙，只怕来不及。七博士，你还有什么办法吗？我的传送法只能传送我自己，无法带所有人离开。那不是死定了？看我的！好，我要用你们的尸骨建一座大大的祭坛。召唤我的真身，召唤我昨天的天魔杖。前面第二个路口，左转。那个方向是父王的闭关修炼处。诸天众生出在这个世界。父王，何方妖魔，敢在天波城作乱？
众将士，列盘龙杀阵！万不可！这个想必就是玉龙门掌教龙王。快跑！此行多谢秦师叔。南疆那帮家伙为了获胜，连幻魔这种手段都使出来了，居然在利州、天波城连召2尊魔神，也太狠了！利州有于渊兄妹镇守，不会让那尊魔神为祸太久。只可恨太学院世子折损惨重，这背后的罪魁祸首必须彻查。天波城的这位幻魔者，倒是为我严康立了大功。天波城不就这样攻破了吗？省得我军将士流血。这便是清流们不理解你，说你是魔道的原因。嘿，还好你及时调派于渊出云，这才解了利州之围。奶奶的，这么大的功劳，我倒要看看清流还敢放什么屁！我的功与过，无需当下人的评断，千百年后自有定论。龙大和沈师侄他们也都受伤了，恐怕会有危险。走，我们去找他们。龙大很值钱的，沈万云他们又不值钱。为了天波城，为了我玉龙门，你到底是谁？严康国师派你来的吗？我知道你走不远，还潜伏在附近。像蛇一样蜕皮疗伤，这是什么功法？这家伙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胸脯倒是练得比我壮多了。不对，骨骼构造全变了，他根本是给自己换了具新身体。我感觉到了你的目光。你在欣赏我的身体，
直盯着我看，我好看吗？男人的眼睛。天魔教的传送法门，小光，追！禀国师，白虎军已助利州军突出重围，只待两军斩杀魔神，便可剿灭尸仙教，救幽门，效益叛军，营救太玄世子。只杀魔神可不够，天波城里还有一尊魔王雕像呢。国师，咱们也该动身了吧？世界的通道，这次惹出的麻烦实在太大了。什么鬼东西？天魔咒！奇怪，这些天魔咒似乎比暗界的弱了许多。休想他！
另一个世界的生灵，有人打开了连接异世界的通道。就凭红山派那三脚猫的功夫，还能让一个世界的神魔给他们助战？神魔岂会甘为凡夫驱使？异界入侵，整个世界必遭大灾。魏国公，武定郡交由你来驻守。国师，难道你打算？血迹不止，神魔不死。龙大他们不会被这些怪物杀死了吧？没那么快，不过渡天魔王招来的天魔众越来越多了，力量也越来越强。再这样下去，大家都会死在这里，变成祭品。那要怎么办？魔王是依托于雕像降临，想阻断幻魔仪式的话，除非有人能摧毁渡天魔王的雕像。Deva Avatarana, Pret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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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va Avatarana.小心！那是天波城凤翔，竟能请来魔王真身，红山派的底蕴不容小觑啊！凡人岂能敌得过神奇之力？即便是延康国师，也不过是蝼蚁。很快。玉渊兄妹又得成丧家之犬了。渡天魔王的真身也要降临这个世界。兔爷说过，自己惹的麻烦一定要自己摆平，这个麻烦好像实在太大了。这股气息似是大宗师。这些剑王好眼熟。神域。旧时代神国的法术，何人胆敢阻我？
落九天，这就是当代最强的剑。这股剑意是大六合剑法，延康国师出手了，一剑便有如此威势。他真的受伤了吗？全军听令，兵发天波城。是。不知哪位宗师前辈行经此地，可否现身一见？国师，真的是国师，得救了！沈万云。你们是扮作红山派弟子，从陆县逃过来的，其他世子呢？太学院船队全军覆没，多亏秦博士带我们提前抵达，这才救了大家一命。不料又遇上魔王作乱，我们便与秦博士失散了。恳请国师派人找寻。秦博士。亚爷爷，原来是你！什么时候到的这里？幸好大盾挡住了都天魔王的那只脚。对了，亚爷爷，你该不会连都天魔王的雕像也顺手给毁了吧？我与几位旧时代的人交流过，以为各种神通道法都有接触。没想到见到了另一种与众不同的神通。敢问道兄，可是上个时代的人物？亚爷爷说，他不算，他还算年轻，但他的技业差不多已经失传了。国师若感兴趣，可帮他物色一个传人。光夜里似乎是各种古老的符文，各种异兽的图案，周天星辰的阵纹。道兄竟舍得将毕生绝技传授他人，倘若有缘，我一定会帮道兄留意。
秦博士如何认识这位道兄的？他是我家大人。天圣教除了大祭酒，竟还有这等高人，不愧是魔道第一圣地。国师猜错了，我出自大虚，我的家人自然也在大虚。秦博士确实家学渊源，难怪会在天波城闹出如此大的阵仗。爹，爹，女儿来找你了。你若是听见了，别应一声。爹，爹，我在这里。爹，原来是假死冬眠，女儿还以为爹。儿子，担心父啊！我与红椒都需要蜕皮休养，好儿子，这段时间便交给你了。父王放心，此等灭门大仇，不可不报。我一定会将那个幻魔的天魔教小子碎尸万段。老天保佑，神尊保佑，千万别出事！秦博士，秦博士，你没事，太好了。秦师叔屡次涉险施救，我等无以为报。往日多有冒犯，望师叔海涵。也不知唤出魔王的是谁。天波城大乱，叛军死伤无数，我军得以乘势进驻，那人可算立了大功。是我家公子。但灭了一城，罪过也就大了。朝中清流会胁迫陛下给此人定罪，满门抄斩不敢说，革职流放少不了。所以，我准备压下此事。功过相抵，如何？好。我为了变法，杀了不知多少清流。这些人不会做实事，却什么也看不惯。清流杀人，用嘴不用刀，就算能从清流嘴下逃生，也会惹一身骚。国师为何同我说这些？你是一个很好的倾听者。不像魏国公，但凡我说点什么，第二天定会朝野皆知。博士，你居然偷偷说我坏话！船上那几个太学士子，还是我给你捞上来的呢。国公，这位便是我朝第一位太学博士，秦牧秦博士。久仰大名啊！整天听魏庸那小子念叨。他那位秦兄弟横扫京城无敌手，脚踢800太学士，上依太后，下治百姓，连烤鱼也是一把好手。嘿嘿，听说你和七公主还是对小鸳鸯呢。魏国公就是魏庸兄的老太爷吧？大嘴巴竟然也是家学渊源。放心，我保证不会说出去的。禀国师，利州传来捷报，九幽门、石仙教、红山派余孽遁逃。叛军首领萧逸伏诛，余渊兄妹已斩杀魔神，救出幸存世子。国师，既然局势已定，我也该回太学院了。秦博士，你得跟着我。这一战牛刀小试，之后的战事才是关键。魏国公，秦将军，国师吩咐，调动兵马渡江，一路向南疆横推。通知南疆腹地的乱臣贼子，
我给他们2条路。第一条，我率千兵万马杀过去，踏平一切，灭宗派，诛九族，这是朝廷规矩。第二条，便是江湖规矩。我带人过去，划一片地方，他们有能耐便杀了我们，或者我们杀了他们。按照江湖规矩，不妥吧？我入朝为官前也是江湖中人，有何不妥？国师的2条路，通向的是同一个结果。国师，倘若此前刺杀你的旧时代3老怪再次出手呢？延康国师竟能一剑斩杀魔神，他真的受伤了吗？他肯定受伤了。当初伏击他时，我以纯阳36星煞伤了他的魂魄。老身用了蛊毒，他后心的火毒渗入神藏，乃老夫亲手印下。有我们3老怪出马，他不该恢复得这么快。他究竟是强撑，还是从一开始就是一个局？之前延康国进攻大虚，我们是敌对阵营，国师更是敌对阵营里的坏蛋头子。想不到此刻，我竟在延康军中站在国师身边。多谢国师。国师，听说你学问很大，那你研究过妖修吗？不如你教我。这个便是妖修之关键。哎，怎么又变成你给我讲课了？护卫老师吧。国师学究天人，学生有一事不解，想请国师赐教。你跟谁学的拍马屁？这是拍马屁吗？我家全爷爷教的。国师，为何五曜神藏难以发挥出威力？连五曜也没教明白，太学院这一代奸臣不行啊！五曜神藏有5尊君王级的神，可让元气多出5种属性。你们这一届的世子太笨了，是我教过最差的一届。每种元气都内藏5行，难道因为一个青字，你们便理所当然地认为青龙元气是木属性吗？那就真是榆木脑袋了。灵体囊括5行，这便是五曜让你们掌握的力量。催动五曜功法时，天上会有股莫名的力量传入你们体内，与五曜星君共鸣，此乃五曜之力。星君入主星宫，便代表着你们掌控了五曜，开启5行。现原形了，是牛精！难道我从小放牛，所以先变成了牛？这是神话，
把肉身化成萤火星君的形态。不过你的神通也变了，这倒是很少见。你的剑法、战技非常正统，再加上法术的威力，已经可以算作一个神通者了。若是能够发挥出神话的肉身神通，便可以力敌六合境的神通者。国师，其余4个神话形态能一起练成吗？不要图快，基础打不牢，以后开辟的神藏越多，差距便越大。每个境界差一点，到了神桥境界，便比别人短一大截。对方杀你，只需1-2招。国师你呢？其他人无论修炼多勤奋，都不如我。那岂不是和我的霸体如出一辙？延康大军接连攻下云城、越城和山城，如今已深入南疆腹地。阁下，国师说的2条路，我们该怎么选？国师近况如何？他本人始终未曾露面，一直留在后军中。雾里看花，终隔一层。我早年有一位好友，后来他去了天上的圣地修炼。以他之能，我可一探究竟。大军过境，寻常人躲都来不及。他们是在钓鱼，还是在等人？瀑布水流湍急，怎么会有鱼呢？鱼这不来了吗？天下本是一池清水，这条大鱼不去跳它的龙门，偏偏要搅浑水，还要吃光小鱼。国师，你说我应不应该把这条大鱼钓上来？长老将宗派比作小鱼不妥吧？宗派应该是水蛭，趴在大鱼、小鱼身上吸血。水只是看起来清澈，应该下猛药，将水蛭除掉。看来我们说服不了彼此。你去山下。你们也过去等我。他们都是神桥境的高手，我们近距离观战，只有死。长老，你的本事都传下来了吧？传了。国师呢？我不必。我早年灭了许多宗派，导致功法失传。设立天禄楼后，我常后悔。再杀人时，便习惯问一句：延康将白归。小玉京。真散人。兄台怎么称呼？小玉京，王木然。玉京不是书中说的天地居所吗？我还是第一次见到小玉京的仙人，确有几分手段，只是已经落后于时代。你去为他收尸吧。国师，我会为我师父报仇的。报仇之前，先将你师父的本事传下去。秦博士为我疗伤，此伤得考验秦博士的医术了。
小神医为国师炼了7种药，这味汤药可壮魂魄，国师是否伤及魂魄？不错。第2味药膏拔毒降火，国师身上是否有火毒？正是老夫的印法。第3味灵丹内藏精气，应是为化解蛊毒或是木毒，是老身的蛊。第4味药用的是熏蒸之法，他把国师放在笼屉上蒸了蒸，辅助药力进入神藏。第5味药是针灸之法，第6味药固体，第7味药益气。不愧是誉满京城的花象神医，给他1月时间，便能助国师重归鼎盛。那位小神医境界不高，却终日随行在国师身边，可见国师的确隐疾未去。看来第2条路尚有一搏之力。200多年前，国师一人就能将如日中天的战绩流派彻底打垮。纵使如今重伤未愈，诸位敢保证按江湖规矩1对1是他的对手？田真君有何高见？只要能杀国师，何必在意用什么手段？国师，我们选第2条路。何不多等几日，待我南征大军将你们扔进南海喂鱼，岂非快事？国师豪情一如既往，我等在大襄城恭候大驾。胡灵儿，把钱拿回来。给乞丐的钱还有脸拿回去？不当人子！呸！骗姑奶奶钱，不当人子！那人是盖门门主齐大友，一向记仇，不给钱就去闹事，然后栽赃给天魔教的盖堂。国师，看样子南疆那帮藏在水下的家伙都要冒出来了。延康国师口口声声要变法，实则灭天下宗派，扫除异己，以办学之名培植党羽。此番会战大襄城，定要诛戮魔头，还世间清零。男人的话都不可信，更何况是一个藏头露尾的男人。阁下与真散人交好，却让他出山送死，表面与延康作对，却又与皇室往来甚密。这般两面三刀，我们哪天被你卖了也不知道。而今南疆连失这么多城，将欲取之，必先与之。国师兵败大虚后，威望一落千丈。他急需一场酣畅淋漓的大捷来重塑权威，那些小胜满足不了他。大襄是他最好的选择。所以你用我们做诱饵，引国师来大襄。这三位难道是3位旧时代的前辈，再加上天下英雄，我们就在大襄等他。报！朱雀军收复红线！报！青龙军收复雾影城！报！玄武军收复清河县！这么快？这3线都在大襄方向，有点不对劲。大襄城只怕已是天罗地网，
国师，你的伤怎么样了？大香龙盘虎踞，我们这些太学院士子，好像也该回太学院了吧？龙盘虎踞，说得好。秦博士，你们就更应该随我去大香，领略一下风土人情。大香城之行凶险异常，你还不走？倘若你让圣教帮助国师，无论胜败，我圣教都将在江湖上名誉扫地，被其他宗派耻笑，仇视无立足之地。圣教本来就被称作魔教，哪有什么名誉可言？别人不会给你立足之地，立足之地向来都是自己争取的。你觉得，祖师为什么要把教义传给国师？这还用问？当然是要用国师来变法，把延康变成另一个圣教了。如果国师死了，祖师的心血是不是就白费了？或许这就是祖师让我们考入太学院的原因。倘若国师违背了我们的理念，你、我、圣教，就是悬在国师头上的一柄利剑。如果你作为圣教主知行不一担不住，那么我便是一柄悬在你头顶的利剑。好，这才是我教圣女的担当。哼，我们私家的女人，天生就是教主杀手。后方突然出现了许多带旗子的人。知道了。怎么突然冒出一座城镇？地图上好像没有标识啊。国师。下去喝杯茶。车里不就有？哎，茶就4杯，哪有你们的份儿？统领全军，即刻赶赴大香。当年我为收拢人心，没有对这些旧时代的余孽赶尽杀绝，以致他们再起疑心。而今看来，旧时代必须彻底摧毁。革命须得流血，须得万万人头落地。魏国公，驻营城外。是。秦博士，走吧。
内竟有如此多的天人境强者。是你？那条蛇不是龙啸南的吗？小子，国师保得了你一时，保不了你一世。既然国师选择了江湖规矩，那么各位掌教有令，那座山顶就是你们的生死擂台，请。神下第一人，当朝国师，只带了这点帮手吗？足以。国师还是如此狂妄。也是，之前国师在利州陆县毕竟取得了一些胜利，不给你尝些甜头，助长你嚣张气焰，你又怎会乖乖入我大乡？竟能将神奇虚影练成实质，他已经接近神的境界。这么多宗主都是神桥境，秦博士，我们真能帮到国师吗？离情宫求蝶衣，离恨天剑诀，相传是天上神人所传，告诫世间女子离情别恨。盖门百穷玄功，十仙教戮尸诀，三奇宝五谷化龙功，大雄古刹承住坏空真言印，九幽门千魂引，道全真人行医济世。10多年前，我想请你去太学院为官，你却推辞了，最后只封了你一个真人的名号。你要灭天下道门，我不得不来阻你。灭道门是为医治更多人，你管我这些年做得如何？你做得不错，原本天下的药师很少，现在多如牛毛，甚至连楼船上也配备了药师和药童，瘟疫已经很难横行。但是这些年来，太学院教出来的都是庸医，没有一个称得上是神医的，这点你难辞其咎。1-2个神医，焉能救治千万普罗大众？你我的确道不同。大刑台尚书令马连山，马大人，不敢。国师，我的官是你提拔的，不过我也有山门。我本是终南山一脉，修炼的是南明武离剑经。我请陛下任命你为尚书令，掌管尚书省，是因为你刚正不阿、秉公无私，而且带兵也是一把好手。我本以为你会抛开门户之见，你做乱党，
我很伤心。你做尚书令，本是一个好官，百姓对你素有嘉评。哼，反叛的好官何止我一人？国师该反省自己的举措。人心腐朽，只能革命。不革腐朽之人的命，天下难安。你虽是好人，但当我到了，这3位老朋友也不妨一见。当初联手刺杀国师的，就是这3个老怪物。这3位竟是神桥境巅峰。好可怕的气息！若人无四肢，但用神眼看去四肢完好，如同真神，不可直视。比这3位境界如何？你见过这样的人？是我家的大人。无道不孤啊！严真君，离散人穷夫子，别来无恙。上次让你侥幸偷生，我们3个很是遗憾。这次，你必须死！3位年岁苍苍，不去颐养天年，何必再三与我作对？3奇堡的玉堡主是我儿。国师可还记得，你所灭掉的出云国，便是我创立的国都。老夫没什么来头，不过老夫修的是穷理功，吃穷了自己，越穷越有理。急勿穷理，格物致知，道理我是懂的。夫子何故反我？魏延康，你权势滔天，现在除你还可，再晚些，以你狼子野心，恐怕要当皇帝了。还有何人反我？我大雄古刹敢反国师，古神宗敢反国师，火鱼派敢反国师，天仙门敢反国师，墨兰门敢反国师，星辰海域敢反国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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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敢反国师！国师看到了吗？天下人都要诛你，你有何颜面活在世上？区区几10万也配成天下人？都烧小民，灭了就灭了，你们死了，天下才能太平。那就没什么好说了。不好，他们耍诈！完了完了，被困死了！还有机会，只要让大军察觉异常。秦师叔，你会传送法，不如脱身去通知魏国公。不急。那么，诸位是打算不按照江湖规矩来了？今天只有一个规矩。天牢封禁之内，纵有翻天覆地之威，也不会波及外界。大香就是你的葬身之地。
宋启，是天魔教。不好，天魔教和延康大军联手了。什么？啊！消失了！进攻！天魔教的传送术，天魔教，是天魔教，天魔教居然和延康联手了。他们不讲江湖道义、江湖规矩，那么我可以放心了。堂堂天魔教，居然沦为延康国师的帮凶！离香公主，裘蝶衣，你是第一个。这么长时间，国师你处心积虑，一直在诈伤。修为比上次偷袭他时强大的多。你故意隐藏了实力，否则如何演出你们这次在南疆的集结？既然各位选择了第二条路，那么现在这条路上，只剩下你们和我了。这里是……国师一个人被重重包围了，怎么办？他决定孤身留下，自然有他的把握。他可是神下第一人，当世最强之剑。刚才是你把我们传送出来的？哼。我什么也没看见，没看见。剑三生老师，你说出来干什么？诸位安心，有我在呢。属下参见圣教主，参见圣女。圣教主，不必多礼。这几位是我太学院的同柴，无意中知道了一些不该知道的事情。
事到如今，要不问问他们是否愿意加入圣教？倘若不愿，就埋在这山清水秀的地方吧。啊！别过来！我已经是魔教，呸，是圣教的人了。秦师叔帮助国师，说明天圣教也是朝廷的人，加入也没什么。我们入教便是。云香，你快表态呀！月师姐有所不知，其实云香正是教中圣女。你们希望我来，我来了；你们希望合力对付我，现在我只有一人，你们反而不敢动手了。秦师叔，国师有伤在身，是否多派些天圣教高手去支援？天圣教来此，只为帮国师制造出手的时机。国师先手，无人能敌。国师已经跟叛军动手了。天圣教的突然出现，足以让那些掌教心神动摇。在国师这样的存在面前，分身哪怕一瞬，就是必死的结局。看不到战斗情形，便是错过了一场莫大的机缘。不知我能否打开碧霄天眼？还是不行，我的境界尚未达到。等等，怎么回事？视野越来越清晰。结成碧霄天的阵纹，怎么突然就能看清了？有人在用我的眼睛窥看这场战斗。莫非堕天魔王在我体内藏了一缕意识？先不打草惊蛇，装作不知为妙。之法是借助外物，练得再好，终究是落了下乘。你的剑法精湛无比，但始终是由14招基础剑式组成，尽管神妙，却也落后于时代。
飞将，该杀！九幽门门主，若把残害太学院世子，当死！大刑台尚书令，你曾是个为民请命的好官，我本看好你，可惜你迂腐化。悬空法王，旧时代的国主就应该安安心心藏在史书上，却意图复国，不惜拿救悬空国的子民当牺牲品，该杀！是不愧是神下第一人。村长爷爷的剑招以剑为土，剑影山河，雄浑无比；而国师的剑招却化繁为简，将剑意化为极致，有着冲破时代的锋芒。原来如此，剑应该这样用。国师对其他人都下狠手，却迟迟不攻击那面具人的要害。皇室的九龙帝王功刚猛霸道，两者结合，威力更强。只有凌家的皇族成员能将九龙帝王功练得近乎真龙。这个面具人身份非常不一般。国师从给叛军2条路，到冒险进大襄城，都是为了引出此人。
那双眼睛藏了起来。大雷阴宗假慈悲的老贼来了！老贼，你也上！老贼，你也上！老贼！我家与大雷阴宗的关系好像有点僵了。老不死的有种别走！老娘能骂你们3天3夜不重样！老贼，给老娘等着！国师，诸位道友，可否行个方便？如来请讲。善哉，再打下去，不知要损多少豪杰，断多少传承。大家何不化干戈为玉帛，了断彼此因果？国师是善男子，我曾与国师说过禅理，讲过经法，结下了善缘。不知国师可否将这善缘归还？我理当还这个善缘，不过这几人乃天下匪首，将来他们再犯，又将生灵涂炭。如来以慈悲为怀，当知我的忧虑。让他们入我大雷阴宗，不再过问世俗之事。国师以为如何？老如来，你与我们联手灭掉此寮还不轻松？眼看国师灭了我等，必然会灭禅宗。何不现在下手，拿出你的降魔手段？不论国师如何待我禅宗，这世间总会有姓禅重禅之人。大雷阴宗不会因国师而灭，亦不因国师而荣。你们若愿放下恩怨干戈，便随我去；若是不愿，我自当离去。如来是来打秋风吗？欧若一并作乱。老如来乃禅宗魁首，他来了却纷争，还天下一个太平，是莫大善举。而且我也受伤了。不过，我何以信得过已经反叛过一次的人呢？国师愿意化解恩怨。穷夫子，你们呢？就此归大雷阴宗，此生不再踏出山门一步。把他带走，他是人才，不该命绝于此。他
必须留下。这位善男子，你与我禅宗无缘。穷夫子，诸位师兄师姐，还请登山。对，住了。你打算如何处置我？押赴京城，进京面圣。你僭越皇权多年，现下倒是想起头上还有皇帝了。令家的江山，早晚败坏在你手中。国师说出那句话，就是要逼他自己。一旦凌家人与国师相争之事暴露，朝堂上下必将分化派系，届时君臣离心，党争不断，国家就危险了，凌家也危险了。国师，此间事了，告退。如来慢走。道兄，道兄，可惜细气罗未能留住你我的缘分。诸位，一念落冢，尽业相许。当慎择之。教主，你何必跟那老贼还礼？而今暴露了真实身份，必生事端。身为圣教主，他既然以平辈见礼，还礼也无妨。我是圣教主，也不必藏头躲尾。何况，我也不能让你们丢了脸面嘛。我们情愿不丢脸。各位，你们给我这教主多少也留点面子吧。严康国师说他也受伤了，您何不趁机？敢信他的，都已经输了，有的已经死了。以国师的智慧、资质、悟性、谋略，未来倘若成不了圣人，必会成为无法无天的魔头。本次南疆叛军，除离散人田真君、穷夫子、齐大友这4人投了须弥山，还有一个道全真人外，其他教主级的高手全被你杀完了。哎呀，60万叛军已经溃不成军，全部剿灭，只是时间问题。你的身体，看来要麻烦秦博士疗伤了。又疗伤？真的假的？真的。莫不是又骗我？自然是真的。信你才有鬼！信了你的，现在都躺在棺材里了。棺材里的人，你应该知道是谁。你不说，我也会知道。等到了京城，
看哪位老王爷突然轰了，便知道他是谁了。皇帝他知你懂你，太子呢？凌家也有问题，对你有想法的何止一个？你就没想过再进一步？你老老实实平叛，清扫南疆的残余反派势力，其他的不必多言。都天魔王的意识似乎完全沉寂了，是因为有国师在，他不敢暴露吗？还是他有什么别的打算？我受伤了。真的假的？真的。当真？真的。好吧。此番回京，皇帝定会论功行赏，秦博士当即首功。皇帝赏我，无非是加官进爵，倒是不知皇帝会赏国师些什么。如果赏给我家人和财帛，我要不要？皇帝还能赏给你什么？没有了。那你就要。啊，国师家里还有什么人？几个老仆和侍卫。有多少钱？每月俸禄勉强够用。没有妻儿吗？心存天理，何须人欲？我自求道。国师该成家了。3成，足足3成！派往前线历练的太学士子折损了足足3成，他们都是朕的栋梁之才，国家未来的中流砥柱，就因消息走漏，被逆贼害了，朕想杀人。知道这件事的，除了你和朕之外，都是一品大员。太子的几位老师，还有司徒、司空、国公，你觉得会是他们中的谁？臣不敢妄言。说，你怀疑谁？说。太子的几位老师大有嫌疑。顾爱卿，下去吧。是。回来。这次国师评判立了大功，你觉得朕应该赏赐给他什么？还能赏什么？国师他已经封无可封了呀！啊，陛下在试探我。不对，我以前是太子少保，是太子党的人。啊，太子跟权臣天生不对付。回陛下，国师向来不贪恋权势，但就微臣所知，国师家中清贫，且尚未婚配。陛下可赏赐给国师美人和财帛。和朕想的一样，只怕他又像从前一样拒而不受。国师很聪明。你也不笨，下去吧。是。还有，不要总是招惹太学博士，你惹不起他的，他的能量超乎你的想象。
国师中年坐上这个位置，甚至还熬死了几个儿子。看来，我的太子不想像我一样等得太久。这位兄台，敢问城中是哪位大人没了？您居然不知道，镇北王十几天前突然薨了。啊！陛下悲痛，举国节哀。镇北王凌尹峰是先帝胞弟，排行第8，乃是陛下的8皇叔，很是受人尊崇爱戴。他早年随先帝打天下，战功赫赫，几次险些战死，后来又救过先帝几次性命。他突然薨逝，我当去镇北王府吊唁。国师，镇北王为何会反？他不是反皇帝，是为了他凌家的江山反我。完美无缺的圣人，是皇帝所无法统治的。你说的对，我该成家了。陛下圣谕，太学博士秦牧保全麾下士子，在南疆立下赫赫功劳，擢升正五品上阶中散大夫，待遇与奸臣等同，钦此。恭喜秦大人，贺喜秦大人。炎峰帝好大的手笔，可惜是虚指。这皇帝对我还是有戒心吗？封印禁制都在。父老，元清，怎么回事？我什么也没看到，就被吊了起来。老爷，最近京城里闹鬼，许多达官贵人家里都遭了殃。不是鬼，是那人速度太快。我猜到此人是谁了。去库房。封印还在。国师，你猜错了，那贼人解不开你的封印。幻影无形，偷天换日，何须解开封印？你的库房空的都积灰了。国师，我的腿我拿走了啊，你收藏的宝贝我笑纳了，你家仆人我帮你照顾得很好，哎，不用担心。哦，对了，你的床我睡了啊。你小子不是说金钱如粪土吗？我特意给你被窝里塞了点金钱。哦，还在茶壶里加了点我的独家陈酿。咱们恩怨清了，不用谢我。扔出去，都扔出去！父老，取些钱来，我要去吊唁镇北王。家里钱不多了。
可以做花去卖。老爷署名吗？署我之名，买我画者便是贿赂我，不署。那只怕卖不出去。京城名士如此之多，谁会买无名氏的画？找魏国公见呢，还有朝中那些大臣，见过不少次了，尚未还清。再这样会被人说闲话的。你们在院子外守着，不要让人进来。马爷爷、秦爷爷，你们是来看我的吗？不是，瘸子缠着我来京城劫富济贫，过阵子换成米面送到南边赈灾去。你是我们捡来的，我们会专门万里迢迢的跑过来看你。别自作多情了。就是来看我的，你们太想我了。好了好了，是来看你的。啊，你看这条腿，我的腿，我从国师府拿回来了，国师一点办法也没有，只能眼睁睁看着。薛爷爷，我和国师刚从外地回来，国师府里的国师是哪一个国师？都是大人了，别闹小脾气。我们是来看看你过得如何，也顺带让你看看我们的手和腿还是否能用。马爷的断臂，马爷去了大雷音宗？哼，当然，马爷那可是一路打进去的，威风得很。可惜不知道老如来带着须弥山飞哪儿去了，不然马爷肯定能踏平了须弥山。公子，国师来了。秦博士，可否借些钱财？国师需要多少钱？我1个月的俸禄是800大封币，就借1月的俸禄，先渡过难关。国师何至于如此清贫？外物太多，会影响修行。这是1000大封币，不宽裕的话，便不必还了。君子固穷，但不必守穷。要还，过几日陛下的赏赐就会下来了。你房里有其他人，一个很强大的存在，像是一尊如来坐在那里，岿然不动。不对，应该是2个人。那个人身体与天地相融，飘忽不定，似乎随时可能遁去。秦博士，何不请我进去坐坐？国师，还是不请你进去坐了。我家大人来了，身上有伤，不便见人。的确不便打扰。薛爷爷，你是把国师府搬空了吗？是整个京城的大户，光靠国师府，我得喝西北风了。他根本就没几个钱，整个国师府除了笼子的画以外，连件值钱的家具也没有。收着，这是笼子画的剑神背剑图，拿去辟邪。剑神，画上是村长爷爷。哎，别打开，以你的修为，看一眼就会瞎掉，人也会死掉。木儿，
你的体内似乎有一缕奇怪的气息。哦，大概是因为我最近在修习振兴军的神话形态吧。国师说我神话的时候，气息也会发生变化。胡灵儿、龙大，带爷爷们去城里逛几日。待我激发残肢的活性，就来给爷爷们治疗。这是什么文字？和龙爷爷教的所有古文都不同，倒是有点像千魂影的符文。振兴军形态怎么多出了一扇门？这门和九幽门的好像。上面写的是有毒文字，你这个渺小细弱的生灵，怎么可能认得？谁在我身体里说话？大野庄，我观看严康国师战斗的时候，你不是已经发现我了？你特意支开那两个老者，难道不是想试探我吗？看来你也不笨。愚蠢的幻魔者，你在毒天最伟大的统治者面前耍一些看似聪明的花招，根本没有用处。臣服我，供奉我，这是你唯一的出路。你的生命在我面前微弱如尘埃。伟大的都天魔王，红山派已经灭门，这个世上只有我还能召唤你了。杀了我，你恐怕永远也无法降临到这个世界。威胁，我有10000种方法让你生不如死。魔王不怕暴露了？说下去。在天波城幻魔时，魔王就藏了一缕意识在我体内了吧？这一路，你有无数机会可以动手，何必等到现在？除非魔王有所忌惮，你不敢让国师、马爷爷、瘸爷爷察觉，你怕你的这缕意识会被他们抹杀。那么你为什么不告诉他们，甚至主动将他们调开，引我出来？你是不是发现了，这扇门和乾魂影的法术很像，而乾魂影的咒语不过是简化后的有毒魔语，远不足以发挥出法术的全部威力。你想让我教你真正的魔语，对不对？既然各有所求，我们做个交易。我不可能放任你和天魔众再入侵过来。放心，我见识到这个世界的强者没有了占据这里的想法。你只需唤出我的几个臣子，送一些子民到这里，繁衍生息。要是魔王中途反悔，让你的臣子杀了我呢？
我只听说过幽都府君，吐蕃是谁？他是真正原始的先天神奇，幽都大帝魔道本源。夫君不过是他的使臣，他掌控着一切死亡，支配所有魂魄。就算是神魔死后，也要为他奴役。如何？行吧，我不懂魔语，立誓得用人族语言。小家伙，比鬼还精！魂归来兮，吐蕃9月，夫妻常无身。小子，抓紧我！这里就是吐蕃的领地。是，也不是。在上，九曲黄泉为证。我都天世传秦牧幽都魔语。吐蕃大帝在上，九曲黄泉为证。我秦牧誓为都天魔王，召唤臣子。奸诈的小子，你终究还是着了我的道。你是有本体里的事，而我只是一理意识。吐蕃大帝灭掉也就灭掉了，我不在乎。我将你的臣子召来一批，便杀掉一批，这样也不算违约吧？我们互不信任，与其两败俱伤，不如各退一步。
你传我魔语，作为交换，我可以为你打造一副躯体，一座机关铜人。等你的意识寄生其中，便可不受我的拘束，自行幻魔。你意下如何？你那2个爷爷颇有手段，我藏身在你体内，他们投鼠忌器。一旦我离开你的身体，他们岂非可以毫无顾忌地出手杀我？我有那么蠢吗？一辈子待在我体内，一举一动都受我限制。魔王当真甘心吗？我会在这个机关像烙上符文阵法，遮蔽你的魔气，无人能查。最关键的是，一具能随魔王心意自由行动的机关躯体，岂不比受制于人的肉身更加完美？你先造机关像，我再传你魔语。成交。不对，造机关像的同时，我还需要幻魔，否则便算违背了盟誓。你小子不笨，你可以凭着你的机灵劲儿存活下来。小子，要5尊魔神像，换来我的5个臣子，再造出1尊机关像，约定便算完成。魔王觉得这具机关躯体如何？看起来还行，不过别忘了，你还得召唤我的5个臣子过来。就选你了。太医殿为传授骨骼经络之学，备了不少白骨供世子修行，正好能用来幻魔。Preta Deva Vatarana Preta Deva Vatarana Preta Deva Vatarana那个魔神被我家公子的长辈打死了。启明的长辈，那些凶神恶煞的家伙竟然奏出大虚了。魔王，咱们的盟誓我这一半已经完成了。小鬼，那还有4尊魔神呢。我立誓时只说了幻魔，未曾许诺数量。召唤5个是召唤，召唤1个也是召唤。你们2个爷爷一直在等着下杀手。我早就知道你小子奸诈，特意挑选都是在都天世界不服我管教的那几个，正好借你的手除掉。我已经信守承诺，换来了你的臣子，
现在轮到你了。幸好我也留了一手。我立誓时可没说过将所有的幽毒魔语交给你，我只传你一句，别的你自己向幽毒去问。那，你告诉我那扇门上的字。玛雅玛，坤元之门。进入门中，便能汲取幽毒坤元之力，壮大魂魄。真的？有赌博之约在，我可是绝对诚实的。行，我相信你。待我忙完之后，就进去试一下。你我的约定都已履行。毒天魔王，你现在可以从我体内离开了，进入那座为你量身定制的机关下。之后你想做什么便做什么。我先去办一件更重要的事。马爷爷、瘸爷爷，可以回来了，我来给你们接身体。经过这段时间的药水浸润，爷爷你们的肢体已经恢复活性。你帮我们接上手足的时候，那个魔神多半会逃走，不如现在用禅法练死他。原来这小子是要治疗这两个老头子，我脱身的机会来了。再次暗算我，这符文是封印。胡灵儿，我教你怎么操控这里的机关。混蛋！有种放我出来，大战300回合！魔头！你们才是魔头！这次我认栽了，给我个痛快的！痛快可不是随便给的。我们走，让他安静安静，好好思考一下魔生。我们捡来的小娃娃真的长大了，幸好当初你把它偷了回来。偷？你小时候天天尿床，死婆婆烦的，把你送去隔壁村。婆婆要把我送走？不过送了几次，你就回来几次，都是瘸子把你偷回来的。哎，才没有！我最讨厌小孩子。村长和药师爷都说，送出去就清静了。哑巴还打算连牛带你一起送。还好有虾爷爷，龙爷爷疼我。最烦你的就是聋子，自从你尿在瞎子脸上，四老太婆再把你送人，他也就没话说。你小子！这魔王狡诈的很，木儿，你得小心提防。哎，木儿记得回家过年啊，不然老家伙们可得难过2、3年了。一定回去。国师倒也沉得住气呀，当日明知道我们在木儿房中，还能隐忍到现在。两位前辈都是高人，不是恶人。只要将地碟交出来，我任由二位离去。地碟，我送人了。送给谁？啊？你们延康国新上任的中散大夫秦牧。
罢了，皇权靠的是民心向背。都天魔王说，进入坤元之门便能壮大魂魄，真的可信吗？里面就是幽都，进去之后会遇到什么？还能活着回来吗？幽都府君！还敢吗？早说出这句话，便不拘你的魂了。夫君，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志在坤元，万物滋生，乃顺承天。这座门是幽都的承天之门，坤元承天，鬼神可进，不是你能进去的。都天魔王骗我进这扇门，分明是要借夫君之手杀了我。圣教主，陆天王受伤了，体内神藏皆毁，性命垂危。圣教主，陆天王受伤了，体内神藏皆毁，性命垂危。圣教主，有人拿着前天王的衣裳，引诱我一路追查。他们杀了前天王，为的是圣教的传颂之法。前天王还未到，查善待前天王的后人。什么人？灵宝不动禅功，是太子太师孙南陀。陆天王放心，你死不了。圣教主虽是神医，但也救不了必死之人，不必白费力气了。就算你死了，我也会用千魂引把你的魂魄从幽都拉出来。我的神藏已经崩塌，神魂撕裂，魂飞魄散之人是无法进入幽都的。生死无常，难免别离，一定要常回来看看。圣灵上，再见一见圣书，听一听圣人的伐木声。我圣教不留尸身，只留一把灰，熊熊圣火焚我残躯。圣教主保重。
我要太子太师孙南陀的所有资料，他的生平，他的家眷，他的门派，他的弟子，他的一切。圣教主，你已经2天2夜没休息了。我这几日研究灵宝不动禅功，搜寻及破绽，都记录在此，让大家先看一看。南陀宗的资料搜集的如何了？南陀宗假借传扬道法之名，以酒色笼络朝廷重臣、江湖义士，形成层层相互的关系网，迅速做大。凡有违逆反抗者，皆被困死在密牢。朝廷内外对南陀宗的攻击，原来都是这样消失的。劳烦魏庸兄回家一趟。哦，对国公说，南陀别宫有热闹看。嗨，我家的老太爷虽然爱凑热闹，但也不是什么热闹都凑的。国事不够大，他老人家是断然不会去的。他能嚷嚷的整个京城都知道到底是什么事。太子太师的热闹肯定不小，你尽管去，去了便知道。哦。初代宗主曾与大雷音宗如来论入世修行之道，凭借千床塔参悟灵宝不动禅功，千床塔失落塞外数百年，直至近年，我才参悟何为不动，是为入世亦可不动禅心。太师甘愿放下芥蒂，还俗入朝，故素来敬佩。南疆军情，大相一战，天魔教的传送阵法起到了逆转局势的奇效，巴蜀族镇北王穷途末路，被逼自绝。天魔教手段诡谲，如今又与国师这个神下第一人联手，孤不得不防。太师可否为孤与大雷音宗搭一条线？殿下有意消弭宗派与国家之间的矛盾，老如来也很想与殿下见上一面。殿下夺得天魔教的传送秘法，与天下宗派亦是幸事。不过，天魔教那2位镇教天王都没能吐出我们想要的东西。那就从他们的新教主下手。大雷音宗来的消息，这位新教主便是新晋五品中散大夫，大虚来的器皿秦牧。是他。之前就听闻这个器皿颇得太后父皇青眼，还与玉书结交不浅。看来这器皿为渗透延康，真是处心积虑。
遵照您的吩咐，我等已经将陆天王安葬在圣树下。南陀宗曾是禅宗第2大派，与大雷音宗颇有渊源。宗主孙南陀还俗后，投奔延康朝廷，官拜太子太师。南陀别宫看似是传道修行的禁地，实为权贵招权纳贿、草菅人命的淫窟。在京城动手，影响太大，就在城外吧。吴堂，把南陀宗至宝千床塔现世的消息散播出去，传令各堂堂主，召集教众隐在人群，制造声势。是。建堂，通知12护教长老、8大督察使、左右护法使留守城外。是。造化天魔宫？不对，没有制皮为上。敢问教主，这是造化7篇中的哪一篇？造化天魔宫主修自身魂魄，并非薄皮之物，改变外形，造化灵功就足以办到。再辅以造化天神功模拟功法，便可化作同境界的任何人。这些功法竟然还能这么用？我们去会一会南陀宗。快看！啊，老太爷，秦兄弟说南陀别宫有热闹看，还说你一定感兴趣。不会错，宝塔千床，与灵宝不动禅功一脉相承，是我南陀宗失落几百年的镇教之宝千床塔。这千床塔是我楼兰黄金宫传下来的，我奉乌尊之命前来，借此宝会一会南陀宗的英雄豪杰。无耻蛮子！千床塔几百年前失落塞外，原来是被黄金宫偷走了，还不快快物归原主！一个贼还这么嚣张！原来是个贼，装模作样。南陀宗，给他点颜色看看。对，给他点颜色瞧瞧。就是几百年前，我黄金宫在草原上救过一位老禅师，得赠此宝。老禅师说，此宝非凡，只赠有缘。今日，我也想为此宝寻个有缘人。如果南陀宗弟子能够以相同境界击败我，我甘愿献上此宝。相同境界？你以为这是什么地方？太天真了！我当是什么热闹？原来是楼兰黄金宫的小兔崽子来找南陀宗的晦气。走，听说黄金宫的人来南陀宗堵门了，快去看看！快去！堵门！南陀宗有意思！听说魏国公主什么？公子一屁股大老子看！快走！让开！我看看你，让开！哎呦，别动！叶师姐，眼下边境形势紧张，这塞外小子此时来堵门，若把他打残打死了，会不会以延康宗派仗势欺人的借口，趁机挑起两国的战火冲突？放心，南陀宗可是名门大派，按照堵门规矩，堂堂正正同级对决，也一定能打败这个蛮子。没错，无耻蛮子，不能放过他，让他瞧瞧什么才叫宗派气度。你们就在这看着，蛮子，你休想耍阴招！魏国公这大嘴巴一叫嚷，全京城都知道我南陀宗被人堵门了。若是不守规矩，贸然杀了这小子，我们反而颜面扫地。无妨，我来取走宝塔。这位师兄，我名袁敬，武药境界，敢请教。楼兰黄金宫班公错，武药境界。哼！哇，这便是灵宝不动禅功。据说他可将千宝化为1000种印法，每一种印法威力效用各不相同。这小子修为还算雄浑，身如金刚，刀枪不入。
竟然杀了袁静！我们那儿的规矩，便是只要出手，不论生死。这蛮子敢在京城杀人，速去大理寺报官，让官府拿他。陛下以前下过令，朝廷的归朝廷，江湖的归江湖，这是江湖的恩怨，怎么能让大理寺插手？否则江湖上天天打打杀杀，大理寺忙得过来吗？原来南陀宗都是些沉溺酒色、贪生怕死的两脚羊。你，宗主，不好了！塞外楼兰黄金宫派了个蛮子来堵门，他以我宗至宝虔诚塔相要挟，杀了好几位师兄弟。这个蛮子的修为强得离谱，但他的功法怎么不太像是楼兰黄金宫的乌尊楼罗金？圆月，你上。你是六合禁忌中的佼佼者，修得400多种印法，定能一招制敌。宗主命你先加以紫封六合神藏，趁其不备，直接气封神藏，将他杀了。六合镜，解封神藏，装不下去了。他怎么突然变了？若是能够发挥出神话的肉身神通，便可以力敌六合境的神通者。神话神通？你才5要境，这不可能！南陀宗枉为名门大派，自己坏了规矩，偷偷解封六合神藏，还丢了性命，实在是辱没严康的名声。听闻楼兰黄金宫会用邪法改造自己的身体，没想到实战中竟如此强劲。这个蛮子背后的高手又会有多厉害？太师是怀疑楼兰黄金宫还有其他人藏在暗处。杀他简单，就怕后患无穷。想要平息此事，必须一网打尽。小子！拿着我南陀宗的宝物，堵我南陀宗的门户，杀我南陀宗的弟子，谁给你这么大的胆子？这位就是南陀宗的宗主吧？我此来并不为堵门，只为将此宝送到有缘人手上。既然此宝你有意出手，不妨开个价。太子殿下，太子殿下，这世间还没有姑买不下来的东西。那便要朱雀战船100艘，再加上200架青龙云车就行。朱雀战船和青龙云车乃是军备，你消遣姑。我是塞外之人，不懂你们的规矩。我的开价如果觉得太高，就当是我说笑吧。此宝如果遇到有缘人，我分文不取，拱手相赠。但凡能够公平对决胜过我的，尽可以前来一试。
今日天色已晚，明日我会再来拜访。太子殿下，南陀宗主告辞。哎，秦兄弟叫我来瞧热闹，眼下热闹都瞧完了，他怎么还没来呢？没完呢。孙南陀这厮道貌岸然，实则是个阴险狡诈的主，派了弟子一路跟踪那蛮子，定是要去城外杀人夺宝。在京城内杀他，难免惹人非议；在城外毁尸灭迹，就没人知道了。宗主，我们一路跟着那蛮子到城外，他就在此处夜市逛街，绝对跑不了。城外夜市，如今也变得如此热闹。弟子记得，往日确实冷清，这几天或许是外乡流民在搞什么庆典未可知。没记错的话，天魔教称他们的教主为圣师。圣师灵训的意思是，圣师降临训化。四处护卫！这一仗是为了前天王，这一仗是为了陆天王。你是？
圣教的主意，就应该想到今天的后果。孙南陀修宝不修心，宗门之人进入歧途，这便是独善而废众。一教一派的基石从不是法宝，而是人。是。秦兄弟，你怎么在这儿？臭小子，把嘴巴闭上！还没搞清楚状况吗？魏庸兄，国公，进来坐吧。你们都是天魔教的，怎么不早告诉我？我兄弟是堂堂教主，这多威风啊！孙南陀已死，南陀宗已灭。护教长老们，去将南陀别宫铲平，救出被掳女子，安置受害民众。是。教主圣师，我们已经搜过孙南陀的魂魄。在他杀害前天王、陆天王时，这些人也在现场。太子太傅云伯山，太子太保廷烟具，太子少师崔明志，太子少傅贺千秋，太子少保若朴大师。还有燕康国太子林玉相，寻找时机，送他们上路。是，这天魔教主也太嚣张了，算上孙南陀，一共6位朝廷一品大员，再加上太子，竟然都要送去上路。教主，我嗓门很大。我知道，国公喊一嗓子，京城中所有人都能听得一清二楚。刚才处理家务时没请国公及时回避，让国公碰巧也成了此事的共谋者，真是不好意思啊。什么共谋者？我可什么都不知道啊！我当然信，别人信不信呢？我教折了2大天王，国公可愿成为我教镇教天王？我有官职在身，哪有时间来做你们的镇教天王？放心，我圣教向来闲散，即便是我这个教主，也很闲散。若非出了此事，我也不会亲自走一趟。世人对我圣教有太多误解，还以为我们是杀人不眨眼的魔头呢。太好了，魏天王这个名头可比国公响亮多了。秦兄弟，你也给我安排一个差事。我是说，天王怎么敢当？不如给我个清闲的差事。就这么定了。魏天王，魏天王，老子一世英名全被魏庸这个小兔崽子毁了。若是不叫那一声秦兄弟，咱爷俩还能全身而退。不过一夜，
南陀宗这么多人全都人间蒸发了，到底谁有这等本事？难道是天魔教的魔崽子来寻仇了？殿下，陛下动怒已经让人在查，但查不到任何蛛丝马迹，只说是塞外楼兰黄金宫动的手。陛下准备年后便对塞外用兵。查不到任何蛛丝马迹，只怕是父皇也不太想查吧。只有天魔教这个魔道牛耳，才能做到如此神不知鬼不觉。他们死了2位天王，自然是要报复过。传姑命令，去大雷音宗求见如来。太师死了，但大雷音宗的这条线不能断。以南陀宗和大雷音宗的渊源，老如来不会坐视不理。殿下，天魔教毕竟是3大圣地之一，只怕老如来。道门、大雷音宗这2大圣地与天魔教的恩怨，比与延康国的恩怨还要长。他们无不想灭掉这个魔道魁首，只是没有机会。倘若孤给他们这个机会呢？倘若延康国的皇帝不再与这些门派作对，不再支持国师改革，倘若延康国的皇帝罢免国师，可以让门派与国家之间的争斗烟消云散，你说道门和大雷音宗是否愿意与这位皇帝联手？是否愿意支持这位皇帝？父皇虽然有雄才大略，但他对国师的信任太过了。朝廷中大半都是国师的势力，这是要亡我林家的根呢。父皇已经被国师架空了，再任由国师做大，便是要改朝换代。八叔祖曾经劝诫过父皇，但父皇一意孤行，偏信国师。八叔祖无奈，不惜背负叛国之名，也要除掉国师。可惜功亏一篑，我不能看着林家的江山毁在父皇的手中。我不孝，但我忠于林家。可笑我的那些弟弟妹妹，还是一副醉生梦死的样子，根本不知道我林家即将大难临头。林家被赶下皇位，他们也将灰飞烟灭。我不能让这种事情发生。我必须成为皇帝。